现在这个市场哈，因为我经历了这个20多年这个多伦多市场这个变化吧啊，所以呢，我发觉有一个规律哈，一个呢就是说这个整个这个市场呢其实是波浪形的，对，它差不多呢短期的话是5年一个小周期，就从10年前开始算起吧，2016年、17年的时候是一个高点，然后呢17年因为这个移民政策的改变，然后就地产呢就是开始价格下滑了，对。下滑以后呢，到了2022年，正好经过了5年的这个期限，2022年又是一个高点，又是一个高峰期了，哎。那22年这个高峰期呢，好像比17年还要稍微再高一点，是。所以是个波浪形上涨的。那22年以后呢，23年呢，就因为加息呢又开始降了。那今年呢是比较低点的时候，应该是最谷底的时候。波谷的最下面了。对，现在今年经过2023年、2024年哈一直在下滑，然后呢25年我觉得是个低点。那低点呢？哈，你到了低点的时候呢，就会触底反弹了，这是一个经济规律。那如果反弹的话，它也不是一下子哈能一飞冲天的，那也需要经历一个过程。所以呢，我觉得可能在2027年，就是从2022年再过5年，应该是2027年会是另外一个增长点，另外一个高峰期。如果说大家手里的物业好还能扛得住的话呢，如果能等到这个时期，可能呢对这个投资人来说呢，是一个非常好的这个卖的时期吧，卖点。对，是。对，但是如果说你真的我等不到那么长时间了，今年25、26、27，我等不到这3年了。其实26年、明年也应该会缓慢的，应该会增长一些了。但是27年，我想是另外一个小高峰。所以如果说你真的是撑不住的话，那你也只能量力而行了。那有什么办法呢？那你就只能认栽吧。是没错，能够扛得过去的，可能就会有更好的明天。但是很多人都在这个半路上就夭折了，就折损下去了。还有一个呢哈，就是我说的这个房地产的这个规律哈，一个5年这个小周期，我觉得大家可能就是作为地产经纪，大家也应该有这样的一个概念啊。另外一个周期是什么呢？风水轮流转，就是在北约克 Willowdale 是非常热门的，那是非常热门的地区了。就每年一涨，每年的涨幅特别高。因为我印象里特别深吧，有几年就是每年是增长20%、30%，对，是的，连续涨了好几年。我觉得那个时候是一个非常不正常的涨幅哈，也非常不正常。但是呢，就说每个区哈，可能都会有这样的一个高光时刻吧啊。比如说那几年就是 Willowdale 是最抢手的时刻，然后呢，在之后呢哈，结果它就不涨了。这几年像前面这5、6年的吧，就基本上没什么涨幅。但是前几年呢，就是万景 Richmond Hill 就特别的坚挺。对，约克区。对，约克地区呢，这个房价呢就一路上扬吧，一路上涨。到现在这个点以后呢，我觉得今后呢，这个区再往上涨呢也比较难了。对，一般人负担不起了。对，所以为什么我说这风水轮流转呢？哈，就说当时 condo 呢，那不用说了，前面可能10年都是一路高歌啊，就涨到这个顶峰了，现在是哗啦一下掉下来了。但是呢，再之后，我觉得 condo 呢也还有复苏的迹象。当 townhouse 和 house 都没有价格优势的时候，我觉得很多人又会回到买 condo。因为不是所有的人都供得起200万的房子的。对，其实还有一点就是 condo 呢，我觉得是很多新移民以及年轻人他们人生能够买的第一套房。第一套房，对，入手的房子。我认识的大部分人，他能够买得起 house， 都是因为他之前买了一套 condo， 他可以慢慢升级上来。直接买 house 的人。那些年带着钱来到加拿大的人已经没有那么多了，大部分人都是从年薪8万开始做到15万，我再升级一个 townhouse 这么来做的。对。所以，我觉得经济适用型的入门级别的 condo 呢，始终它会是一个比较坚挺的状态。虽然说它跌，但是它总有一天它的需求还在。这个需求其实是非常大的。因为随着移民政策如果再改变的话，新移民确实是入手第一套房最好的选择就是 condo， 因为方便嘛，交通也方便，你也不用买车，操作成本也不高。对。我也想跟大家说一下 condo 的选择呢，一定要去尽量减少它的投资属性，而增加它的自住属性。对，就是我们现在不要去关注特别小户型的，然后就是租金很高的这种 condo， 其实它的受众会减少，越来越少，大部分人都是买来自住。是的。对，所以我觉得其实开发商他们以后也要开始要转变观念，可能要改变这个 structure，因为以前以小户型为主，小户型性价比最高嘛，开发商也是利润是最大的，对吧？对。因为那时候大部分客户群可能是年轻人和学生，投资客。
投资客人对。但是随着呢，现在投资客人现在是越来越少了，大家是因为加拿大确实房地产投资这个热潮已经过去了。对。然后呢，如果年轻的现在留学生啊，还有这个新移民呢，也越来越少了。所以这种小户型呢，可能不会那么受欢迎了，受青睐了。是的。反而呢，是我觉得有的如果适合家庭居住的，假如2房1厅啊、3房1厅，我觉得以后说不定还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卖点。对，是的，比较好卖的往往是1+1、2房啊，2+1这种户型，中间这个户型是比较好卖的。对，太大了3房也不好卖，太大也不行，太小也不行，上百万也不好卖了。对，那太小的 studio 现在也不好卖，反而中间的比较好卖。是的，是的。我觉得你的客户像你们肯定都以前卖过很多楼花嘛，然后呢，现在客户可能都涉及到问题，交接楼花要不要交接啊？然后交接之后呢怎么办呀？出租啊，还是卖掉啊？都会有这样的一个问题，对。是的，具体情况呢是具体分析，但是很多时候客人，我是希望当他们找到我们的时候呢，不要是在一个没得选择的状态下。对。就我找你，我已经只能卖了，没有别的办法了。那虽然说了，我们赚钱容易一点，对不对？那我不用去劝你了。但是关于客户的服务以及粘稠度来讲，我们还是希望客人有更好的选择，能够不卖就不卖。我少做一单，没有多少钱，您少卖一套房子。几十万小损失，对吧？所以我就特别欣赏这个 Rocky 啊这种工作态度。其实我觉得我们作为每一个地产经纪人的话，都应该有这样一个为客户考虑的，为客户那个考虑他们的最大利益的哈这样的一个心态吧。所以呢，我们也希望吧，就是我们镜头前的地产经纪或者是客户的话，听了我们的节目呢，如果认同我们观点的话呢，就可以咨询我们。好的，那非常感谢。